是60公里的海面上。那在趋势上来说，它会持续的朝偏西的方向往东沙岛的方向上来移动。那它现在正在侵袭巴士海峡，而且即将进入东沙岛海面，所以请巴士海峡跟东沙岛海面航行的作业船只一定要严加的戒备。那至于强度上来看，过去3小时尼莎台风的强度跟半径都是稍微的增强，而且有增大哈。目前近中心最大风速是每秒30公尺，那暴风半径也扩大，由180公里扩大到200公里。那未来呢，它在偏西的方向移动中呢，它的强度还有它的暴风半径还有增强跟扩大的趋势，那请大家还是要特别的注意。那尼莎台风虽然是海上台风警报，但是对我们的风跟雨的影响还是相当的大，对陆地上的风雨影响还是相当的大。我们从雨量上来看现在的雨势哈，现在从雷达回波图上可以看到，现在的雨势呢，跟早上相比起来的话是比较偏北了啊，可以看到主要的雨势呢是集中在北部跟宜兰还有花莲北部这段地方。那台东呢，受到它环流的影响呢，还是有些微的雨带呢一甩进来哈，所以还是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降雨。那从趋势上来看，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的晚上，就是今天晚上到，随后呢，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段时间，可以看到雨势呢比较集中在我们的大台北宜兰，那在桃园以北跟花东呢，也是有一些间歇性的雨势。那可以看到，到了清晨到明天深夜到明天清晨的时候呢，一样趋势上一样，但是雨势呢更集中在大台北跟宜兰地区所以今天来讲，随着台风的整个环流呢逐渐的往西移动，那未来的降雨呢会比较偏向在大台北宜兰比较北侧的部分是这样的趋势。那未来这几天呢，我们来看到到底雨要下到什么时候？可以看到今天其实受到环流跟东北季风的双重影响所以其实降雨的范围还蛮广的那全台各地几乎都有降雨的情况出现。那特别是在我们的桃园以北，还有我们的新竹以北跟东半部地区特别是在新竹以北的山区跟宜兰花莲的山区这一带呢，降雨是特别的明显的那可以看到，我们刚刚说过，明天东北季风增强在这样台风比较偏西移动之后呢，整个比较热的雨区会集中在北台湾一带。那可以看到，其实在桃园以北北海岸，那东北部地区呢，还是可能出现局部性的大雨或者是豪雨。那特别是北海岸跟我们的东北部地区呢，还是有可能发生北海岸跟东北部地区跟大台北的山区呢，还是有可能比较有持续降雨的情况出现，这一点也要特别留意。那可以看到18号之后，也就是礼拜2之后呢，雨势会明显的缓和下来。不过在我们的北部东半部地区，特别是桃园以北东半部地区呢，还是可能会有比较明显的雨势出现这个是要特别注意的地方。那再来的话，影响比较大的当然就是风力的部分我们从今天的最大风力的观测上来看可以看到，其实在云林以北然后再来的话就是恒春半岛包含了我们的外岛的部分呢都有观测到9到10级的强阵风。那另外在兰屿的部分呢，在今天也有观测到11级的强阵风，所以其实今天的风力是相当的大的。那整个未来的趋势上来看我们可以看到，明天17号跟后天18号，就礼拜1跟礼拜2呢，东北季风会增强。可以看到风力的分布上来讲，强风的区域会更广。综合2天来看在我们的台南以北，那恒春半岛跟外岛的部分呢，容易有9到12级的强阵风。所以虽然台风逐渐的进入东沙岛海面，但是呢，明后2天随后东北季风会增强，海面上的风浪也会随之增大这点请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没有必要的话，尽量避免前往海边活动。那特别注意自己的安全。那刚刚提到明天会有一股东北季风下来，所以从温度的趋势上也可以发现，明天呢会有很明显的一股降温下来。那可以看到这股降温呢会是持续到19号这几天。那温度最低的部分，看北台湾最低是在18号一整天到19号的清晨。那我们预计最低温在中部以北、东北部呢低温的部分只有18、19度。那在其他地区的低温呢，也只有21、22度上下所以可以看到北台湾一整天都偏凉。那中南部地区呢，也会早晚也会感受到比较凉所以这股降温应该是比较有感的请大家特别注意温度上的变化。那最后提醒大家就是今天、明天2天呢，受到台风环流跟东北季风的影响所以其实
雨势上会是比较明显的。那特别是东北部地区，包含北海岸跟大北山区呢，一定要特别注意。到了明天呢，还是有降雨比较持续，而且雨势比较大的情况出现。那另外风力的部分也是大家要特别注意的。那虽然台风逐渐的进入东沙岛海面，但是风的部分还有浪的部分呢，都会逐渐的增大。那在我们的沿海空旷地区跟外岛呢，容易有9到12级的强阵风，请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自己的安全。以上是今天下午的最新的台风动态跟说明。我是肖慧文，您的生活日常从每天收看中视新闻开始，中视新闻陪您度过平凡而充实的每一天。更多新闻也请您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记得按赞、订阅、分享，还要记得开启小铃铛哦。